我的天哪！你少冲我瞪眼睛！你这啥吃法呀，哥们？痴痴的眼神锁定我，好吃吗？好喝。哇，我也想吃。我不吃。No， 啊，真香！哎呀，这是肯德基炸鸡大风街新出的汤咖喱原味鸡，原味鸡配汤咖喱，土豆泥的创新吃法，又香又糯。小酒窝蘸肩膀。吃的不对，先蘸一下，咬一口，老好吃了。没鸡了，吃两了，还有呢，来吃。Walking in the sun and around and around. I can feel love and 我说炸鸡，也行。确认过眼神。好吃，当面吃。我说兄弟难当，咱们有奶一起闯。吃吧。节目剧。我家保姆的女儿天生爱打扮，每次出席场合都要比我这个正牌千金穿的还要艳丽。玩啥？舍不得和你说